Winner winner chicken dinner， 大吉大利，今晚吃鸡。这句话呢是源自于1970年代的拉斯维加斯，在当时的赌城，普遍的下注就是2块钱一注起跳，而当地呢也常提供一个大约2块钱左右的鸡肉套餐。因此，为了吸引赌客们到各桌游玩，荷官便又在有客人赢的时候呢喊出这一句 "Winner winner chicken dinner"， 意指客人为自己赢得了一份鸡肉套餐来当晚餐。这句话呢，在电影《决胜21点》以及周润发主演的《赌城风云》中都曾经出现过。Winner winner chicken dinner, there it is. 时至今日，吃鸡已经成为一个专有名词，但却跟赌博没有关系了，而是变成了一种电玩类型的代名词，也就是大逃杀游戏。这几年各式各样的大逃杀游戏纷纷推出，或是原本的知名游戏突然就多了个大逃杀模式，包含了以前我们介绍过的网友自制的马里奥吃鸡也是哦。那究竟它是怎么红起来的呢？1999年，日本作家高见广春推出他的第一部小说《大逃杀》。这部小说呢，入围了当年的恐怖悬疑小说大赏的决选，但最终却因为内容太过争议而错失了得奖机会。书中描述了一个虚构的日本社会，在二战过后呢，军国主义没有从日本消失，锁国政策依然施行着。新世纪之初，日本陷入衰败，失业率突破15%，失业人数达到1000万，80万学生悲歌校园制度，青少年犯罪问题增加，信心尽失的成年人因为对青少年存有恐惧，于是通过了一条法案——新世纪教育改革法案，简称 BR 法。故事中的主角成岩中学3年 B 班的学生们被抽中参与一场互相残杀的游戏，直到最后一人生还为止。全班呢立刻被送往了一座无人岛上，开始了这场大逃杀。那故事细节我就不透露，大家可以自己去看。这本小说在2000年被翻拍成了电影。我记得小时候第一次在电影台看到这部片，那个冲击感真的让人太印象深刻了。后来由于这部小说及电影而衍生出的网页游戏 BR 大逃杀有非常多不同的版本哦，例如呢台大资工所建立的 CSIE BR 就是全中文化的版本，从2004年开始至今，不过目前真的已经很少人在玩了啦。大逃杀的风潮到了2013年开始大规模席卷游戏界，例如当时最红的游戏 Minecraft 也有人做出了 Survival Games 的私服，就是让玩家在里面互相残杀，直到最后一位幸存者为止。不过这个时候呢，主要是以电影《饥饿游戏》为参考对象啦，可以看到玩家一开始就跟电影一样，站在一个台子上，等计时开始后呢，马上冲出开始游戏。这类型的私服开始遍地开花，虽然当时还没有被称作是大逃杀游戏，但玩法已经非常类似了。相信很多人当时或者甚至现在都还有在玩吧。一名爱尔兰的城市设计师 Brandon Green 呢，偶然接触到了 Arma 2这款军事模拟游戏的一个模组 Daisy。这 Daisy 模组呢是一个以僵尸末日为故事背景的开放式模组，游玩方式十分的自由。那 Brandon 便注册了一个名为 Player Unknown 的账号进入了游戏。他深深被这款游戏给吸引了。不久后呢，他开始为这个 Daisy 模组进行改造，把大逃杀的元素给融入进去。Daisy Battle Royale 就此诞生。后来由于这款模组实在是太热门了，最后甚至直接独立成一款游戏，就叫做 Daisy。不过呢 ，Brandon 在把这个模组移植到 Arma 3之后，就被 Sony 邀去当顾问，开发另一款游戏 H1Z1 的大逃杀模式 King of the Kill 了。到了2017年 ，Brandon 转和蓝洞工作室合作，推出了 Player Unknown's Battlegrounds。而因为在这款游戏当中呢，最后生存的一名玩家会看到 Winner Winner Chicken Dinner 的一行字，中文便是大吉大利，今晚吃鸡。吃鸡这个名词也首次出现在大逃杀游戏当中，最后许多人甚至就直接称这类型游戏叫吃鸡游戏了。这款游戏呢，更是创下了 Steam 平台的最多人同时线上游玩的记录哦，最高峰时有高达326万人同时在玩这款游戏。当时我也很常在脸书上面看到好友转贴自己成功吃鸡的截图。不过到了后期，由于游戏的 bug 啦、优化不良、伺服器不稳、外挂等等的问题，在陆续有更多同类型游戏出来之后 ，PUBG 就显得相形失色了。虽然说在我们拍摄的今天，它仍然是 Steam 同时线上玩家人数第二名的游戏，有大约60万人在线上哦。当然也还是很热门啦，但显然已经无法跟巅峰时期相提并论了。说到大逃杀游戏呢，当然不得不提的就是 Fortnite 了。尽管有许多人说这款游戏是小孩子在玩的，但不能否认的是，它的影响力真的非常强大哦。根据今年的 YouTube Rewind 的数据 ，Fortnite 这款游戏呢，相关影片在 YouTube 上面的观看次数就高达609亿次。这款游戏原本其实是一个独立的射击游戏，是后来加入了大逃杀的游戏模式，结果因此一炮而红。它
它的特点就是在大逃杀基础上面呢，又多了一个建造的机制，玩家可以及时收集物资，建造起一个掩蔽物，玩法又更再多变一些。那再加上他们的社群营销做得非常成功，像他们曾经举办过一个舞蹈大赛，然后真的就把参赛者的舞蹈动作放在游戏当中，人物设计也比较偏卡通风格一点，所以在特定族群当中相当受到欢迎。在2018年，游戏分析公司 NewZoo 发表了一篇对于大逃杀游戏玩家的研究，以下我们称之为 BR 玩家，并把他们和其他竞技类型游戏的玩家，以下简称 CG 玩家，做比较。首先，他们发现 BR 玩家更常在游戏内花钱，有高达 88% 的 BR 玩家曾在这类型游戏当中花过钱，而 CG 玩家则大约是 75%， 并且呢 ，BR 玩家也更同意以下的描述。玩游戏是我人生当中很重要的一部分，我花很多时间在玩游戏，我喜欢沉浸式的紧张刺激的游戏，也非常喜欢线上和其他玩家对战。 BR 玩家有 45% 同意刚才这个自我描述，而 CG 玩家则只有 31% 人有这么重视游戏。而同样是大逃杀类型的游戏，PUBG 的受众主要是比较 hardcore 的玩家，也就是比较重视技术面的，而 Fortnite 呢，则吸引了大批的 casual 玩家，主要是以好玩、有趣为主，而不一定要求要获胜。再来是另一个重点哦，有高达 80% 的 BR 玩家会收看游戏实况，而 CG 玩家则是 67% 的比例，说明看游戏实况对 BR 玩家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这同时也加速了这类型游戏的推广啊。当然最经典的案例就是在2018年 Fortnite 这款游戏呢，更是一举捧红了 Ninja 这一位实况巨星。其实我一开始会认识到这类型的游戏，也是因为看了超多实况组突然间都在玩，这样每一场游戏呢，都会随着到后期越来越紧张有序，游戏的自由度也高，大逃杀游戏就成了最适合实况组做效果、发挥人格魅力的游戏。可以说，大逃杀游戏和游戏实况简直是天作之合啊！在2019年初 ，EA 也推出了他们的大逃杀游戏《Apex 英雄》，游戏呢在大逃杀的基础之下进行了更多的加强。一推出就立刻冲到了10,000,000的玩家注册，同时线上玩家人数突破100,000,000。首先呢，游戏画面我觉得是做得非常棒，而且优化也做得不错，跑起来很顺。游戏机制上，不同角色技能更加的鲜明，所以更讲究团队的配合。这不得不提到这款游戏的智慧型沟通系统了。因为虽然说很多游戏都有支援语音沟通，但像我这样子，如果是半夜趁小孩睡觉在玩的人，根本不可能打开语音来打啊。它这个就是可以帮你用外语和各国玩家沟通啦，只要选择几个简单常用的沟通指令就好，所以也不用担心说怕吵到家里其他人，或是怕不会说外语，或单纯不喜欢边玩边讲话，这都可以很好解决这个问题。而且它不是单纯的罐头语音功能哦，而是有像是可以直接标记并通知队友你要前往的地方，或是你要防守这个区域，警告队友说这附近有人来过等等的，可以边通知边标记地点，非常方便啦。而说到团队合作呢，像我自己因为没什么时间练习嘛，对于远距离瞄准上面就比较不擅长，所以通常都会选择玩坦克的角色直布罗陀，或者是辅助角生命线。其实我玩这类型的游戏，通常都喜欢玩坦或者是 support 啦。我觉得辅助团队获胜比自己狂杀人还要有成就感。其实怕自己玩输出角被骂爆，虽然说玩 support 也不代表就不会被骂啦。我觉得这款游戏的完成度真的很高，做得非常精致，玩起来很流畅，可以真正享受跟队友配合之后赢得比赛的乐趣。而且这款游戏是免费下载的，付费就是买一些造型啊、角色动作等等的，不会影响无氪玩家的游戏体验，大家都是公平竞争的，没有 pay to win 这回事，所以非常推荐大家下载来玩玩看咯。最后呢，别忘了订阅频道跟按小铃铛以及荧幕上的框框指标咯。我们下次见啦，拜拜。这次呢，介绍了大逃杀游戏的发展和几款代表性的游戏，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这样子的影片呢？如果喜欢的话，记得留下一个赞，将来我会做更多的游戏介绍影片哟。I'm down. Using the decoy stand. You don't know where my creator is, do you?